哎，吓我一跳。
打的视频吗？我接通视频了，我提过我再打一个。有个车号。你的怎么没？嗯。你为了让的猫粮送的还多。没了都。没了。啊？对啊，他不会的嘛，你看，看他会不会见到。这个背要找这块儿是最中心的那一个。对他，因为他来过我家里面，他爬进过，他跟鲁迅的路径是一样的。
他路过去了。那么小怎么做啊？你吃吗？你吃这么做饭？想着这么。